现在都他妈修纪念碑了。啊 ，Major 是少将，这是你哥特利斯堡战争旅行啊，战场旅行，这就是战场，战场。你看这几个呢，是拉炮弹的，但是这叫炮车。你看那个最伟大的葬礼，都是叫把死尸，人死了之后放在炮车上，炮车不是那大炮，所谓炮车就是这个车。啊，你看那个电影《巴顿将军》，巴顿迪将军他边有个传令兵死了，是在卡萨布兰卡，在卡萨布兰卡叫凯瑟琳之战，在凯瑟琳之战，然后是个巴顿下边的一个传令兵，那人是口头传达命令，因为当时是好像电台是什么坏了，那人死了之后，巴顿走着给那人下葬，下葬的就是这个，这叫炮车。你看像那个国王什么的。英王什么之类的特伟大的人死都是放在这种车上，所谓炮车就是这炮车，就是这个。嗯嗯，这还备用备用轮，备用备胎，这就是备胎，谁是谁的备胎，就是这个。嗯，啊，这几个美女在跑车这儿。嗯。这好玩吧这。嗯。他这个白的，Major General 是什么官？少将，那是八个少将。嗯，八个少将，对，准将叫旅将，就是Brigadier。旅不是对啊 ，Brigadier 是准将，啊。这儿写着八个将军。对。Major General, 对对，一般是师长，这是 Brigade General。对 ，Brigade 就是我们翻译成旅将，这不是旅吗？大队。现在那个连我们那个就是武警各地儿都叫武警支队，对，支队比大队还大，这就是那个大队的将军 ，Major 是师一级的 Division 的，就是。对，这大娘们儿，嗨！这马尾巴没了。我说大娘们儿，人家就觉得这美国大娘们儿，在我们那儿就是红色娘子军。我说，不，这个就是刚才我说，就是所谓的炮车，就是你看国王死了。电影《巴顿将军》死了，巴顿那传令兵在凯瑟琳之战被德国炮弹炸死了，巴顿走在后边穿着马靴，护送着他，把棺材就放在这两个之间，就这就所谓的炮车，不能搁大炮上了，现在炮没有炮车，这个是跟大炮是一般是在一起的，这车就叫炮车，就是最牛逼的葬礼，如果 Air 再牛逼，就是肯定就是没有超过，不，没有炮，就是这个车，光这就叫炮车，就这个炮车拉的棺材是最牛逼的，棺材搭在这两个之间，对，战死，
最牛逼的是战死，受伤也得是战场受伤，就紫心勋章嘛。哦，紫心。紫心勋章就一华盛顿头那个紫心勋章，他们管这叫 purple， 就是紫色。purple 是紫色的。对，紫。哎，你看这骑马二。哎呦，跟这个罗伯特里比一下高低啊。大象又泡妞了，台湾照片就老让人女的留 email， 然后 professional newsman 说我坏话，真的 retired， but retired when I was a young boy I had been a war photographer but now retired100秒，哦，他这些都是他参加的比赛的，参加比赛的，这是100英里。Okay, make sure. Okay, thank you. All right. Can you get his reins? Oh, thank you so much. Oh, you're welcome. thank you. By the way, may I ask you a question? What those kind of symbols for you? These are all the places that we've been. Yeah. So, and some of these are competitions that we've been to. Yeah. So Allegheny State Park and most of the patches are 100 mile challenges that we've been. Yeah, 100 miles. Yeah. Oh, oh, that is a wall house. yep. Yeah, I'm wall photographer. Yeah. you, so many competitions, you win the championship?No, you just, you get a patch for completing the competition. I think you should get the championship. Makes sense, right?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Waiting for the picture and sending to you. Oh, thank you so much. Okay. okay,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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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边那是 Robert 李吗？这种采访，这种。对，后边是 Robert 李吗？不知道，怎么看？是吗？对，这才叫采访。他妈的什么导演啊，什么文案啊，什么他妈摄影啊，是吧？我上次问小 C， 小 C 都不认识我手里什么机器，说你这是什么什么吗？哦，又是荣誉老兵。你看，我应该戴我伊拉克老兵那帽子。说是谁了吗？没说是 United States Army。他这 Major General George 什么什么 Colden Meade United States Army 就是这个将军，就是这名字。但我们都不知道这将军的名。来查一下吧，来。啊，他是在这战一八，你看 died November 六1872年的11月6号死的，然后是1815年拿破仑战争结束的时候。12月生的，所以伟大的军官啊，他们都有前生，他们都说上辈子我是谁，是吧？艾尔就老说他们说自己是什么来着？艾尔老说，巴顿老说自己是汉尼拔时候的人，我肯定是阿尔法战时候的。啊，对。这就是第一安德鲁 ，sharp shooting，sharp shooting 是不是狙击手啊？That battle down there where the crowd is, that six count where they had before, unfortunately, that's four there, six. There's a bunch of trees in Pennsylvania, and that's one of the top 30 in the part of their country. So the first tested very well. After the first few minutes of firing, most of what they fired cleared the issue. That's the北卡连连啊的那个啊啊的墓碑墓地，这是墓地，像这种就是我们所说的乱葬岗子了，因为一通炮火分不清谁是谁。
Hope， 这可能就是亚历山大。好，亚历山大把自己的财产全分给手下，他妈说你给自己留什么，他说 hope， 我一直老想说是 want 还是什么，这应该就是亚历山大大帝的那个希望，潘多拉盒子锁住的那个希望也是这个 hope。导游啊，一百多人，我说大象你问问司机，大象也说是不要影响别人。We are looking for the 叫什么李 Robert Lee Robert Lee statues Robert Lee we saw so many statues but no yeah, Robert Lee yeah so manyOkay, but we can't recognize which is the general. We walk right across the road. That is Robert Lee. Oh, the other one. Yes. Oh, there. Okay. So what you guys want to do is, where did you guys park at? I can't park behind you. Okay. So just go this way, make a right. Yeah, here. So what do you want to do? Okay, so we are right here.We are right here. Where are we at? Okay, no, we're right here. Yeah, okay, Hancock Avenue. I keep on going, yeah? Go straight. You turn here. Make it left turn. Make a left. Turn, then turn right onto Steinway Avenue. Uh-huh. You go down Steinway Avenue to South Washington Street. You'll see Tommy's Pizza. Mm-hmm. Make a left.Go down South Washington Street. Stay on that until you get to West Middle Street. Turn left at West Middle. Okay. Take West Middle the whole way up to the top of the hill. Oh. Okay. Once you get up to the top of the hill, turn left onto South West Confederate Avenue, and then you'll take Confederate Avenue the whole way down to the statues, and then the statue you want is right here. Oh, Robert Lee, right? Yes, the Virginia Monument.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Maybe I have a... What's the name of that? Let me see. Yep, I will write them for you if you would like. I'll give you... Okay.Sorry, sorry. I should turn on the moment. That's my problem. Oh, okay. No, it's okay. Now it's all right. Just now they have no. Now it's all right. There you go.All right. Yep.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Have a good day. Thank you. Thank you. 就把问题都解决了吗？对。这么多将军，咱都必须擒贼擒王。对，咱只要把 Robert Lee 采访了，那咱们就 OK 了。那咱们才不叫圆满，是不是？其他的这些将军，咱都太多说不上名儿，他们都不知道是谁是谁。而且我们一说到罗伯特里，在我们教科书上都说叛军，是吧？林肯那边罗伯特，就是格兰特那边，好像就是政府军。因为格兰特打胜了，胜者王侯，败者贼呀、啊。这是中国准则，但是你看人家这儿，啊，对失败者照样尊敬。
回来上咱的车，启程。叫 Let's go。哎，你看他这个还有鼓呢。啊，对，军鼓，过去打仗的时候，对对，动动动一叫什么一鼓再作气，再而衰，三人节嘛。啊，打鼓是往前走，一敲锣，鸣金收兵。那是的那种，其实平面就一个四层楼，他带你一二三四让你来回照。如果一张俯视图一看，他妈就没多大，巴掌大的地儿，但是让你不走回头路，让你来回来去一根线，一会儿往上，一会儿往下，一会儿。其实就是一大厂房，最后改成一个 no return。我95年，我在我二大妈那儿开车，我就不认识。我看地上老写着星 ，X I N G。我说你们美国也用汉语拼呢？就是星，实际上就是他妈十字路口 crossing。我他妈土鳖，我也不敢问。最后我问我二大妈，我说：“哎，我二大妈说这么大男孩什么都不知道。”铁幕里边出来的，是吧 ？Tommy Boy， 这我也知道。Tommy Boy， 我儿子就是 Tommy Boy。你说这他要不给咱的路线，操！对，这个、咱们刚才你问，而且你问导游都不一定说的这么明白，就得问司机。问司机。对。天天开。对，在大路上开，他就知道哪有什么标志，而且司机多好，戴那帽子好，1863。哦，这是学校啊，是吧？这是礼拜天，几天好一点。他刚才说，你要是学校的话，一般的警察都盯他妈的星期一到星期五。哎，所以你看他那个小孩的，他那个吃饭多疼没报哎。你看限速25，哎，这也是人家就这儿就哎，要耗这个嘿，在这儿买一间屋就得了，大象，就在这儿研究这个出书。咱回家什么辽沈战役，你爸打过的仗，咱他妈咱俩建一个这个就得了。国家申请。可是咱们过去辽沈战役那没有人。Stop！ 那东西全你妈干了，那是。这个 always stop 就是四条路全 stop 赛啊，是吧？没有 right 叫什么？没有那个路权，四边全那种。但是谁先停？不对。那个电影《巴顿将军》里边就有一个那个坦克，你记得吗？老堵车，巴顿照到一个挺着坦克顶上，然后指挥，实际上就是按 stop sign 原则。你看，这又是四条路 ，all stop sign。我得让他选。对，他得让我。对，这就是巴顿电影里边那四个路都来坦克，不是查在一起了吗？巴顿上去之后拿马鞭子指挥，就是 stop sign。这个老城当时边上就这么打仗，军队要打仗就跟流氓查架似的。文革时候流氓查架都是城里城外刀子板带，没有说李祥阳到你家里去吧，我家里有个地道，没有这个是吧？对，那时候现在叫什么哈马斯才这样的。我太君，我们家也有个地道，后来怕是防备八路军的，后来怕跟他们挖通，就赶紧堵上了。到你家里去吧。这李祥阳这一来呀，呵，就跑那个去了，鬼子才那水平呢。你看人家格里斯堡这个小镇，啊，不能到城里边，这叫弗兰克林街，刚才那叫 Middle 街，不能到他们的老百姓的家里边打架了，是吧？独立家屋看人打架，拿人家，就那个什么就不好。有个电影叫《遥远的桥》，你看没有？没有。那几个英军，就他妈你们英军。就是那个风马旅，就是英国的那个风马师，还是就跳伞那个。我还那年我跟，就是哎，咱们去了，我还给我儿子买了一套玩具，你记得吗？咱们俩去挪威的时候，由挪威回来，不是挪威，咱们去哥本哈根，不是哥本哈根，安特卫普，哎，安特卫普有你吗？安特卫普没有，没有我，不是安特卫普，就咱们跟那个做那节目的时候。一个英国就是遥远的桥，你记得吗？咱们坐桥你去了吧？就是那个蒙哥马利认为要把那桥占领了就怎么样？那几个英国兵到桥头堡，把那他妈当地那家子人就给废了，说这儿是英军征用了当阵地，你们几个走你。那一家老太太乒乓就跟桥对面，本来德国站着那个地儿，那个房子是完整的，一下就他妈双方就废起来了。
咱们还在那儿拍镜头了呢，就在那个桥，你记得在那儿吃的饭，那个饭边上有一个厕所，厕所里边那个尿池子上面画着一女的，啊，这都记着，我拍的照片呢，那女的啊，就那个特高潮的时候，那尿池子是一个女的像，那女的底下高潮啊，那么一个，就是叫遥远的桥，遥远的桥那个电影那地儿，咱们去的，你没注意。这我都没注意，你要拍摄了你就注意了，因为你没拍摄。是这个口吗？对。哦，这就绕过这个小镇，绕过这小城，是吧？所以人与知识差价都不能在城里边，城里城外刀子板带，西直门外，是吧？豁口。哪那地儿打仗哪有说到你们家去老莫哪有查价说到你们家查价去，你在人饭馆里边就说哎孙子咱俩外边是吧，对哪有说在人屋里把人家给拆了的，嘿这李香英到这一带来，哎呀托马斯不是叫托马斯，那叫什么哈马斯，那是哈马斯，哈马斯跟托马斯两回事，哈马斯哎那是反人类罪，哈马斯行为，恐怖分子。托马斯好像是一个玩具火车似的，不是李宁做的那个叫托马斯全旋，就鞍马什么。后来李宁、这就是战斗战场，哎对，这要都他妈留着。这但是他 no parking， 你看啊 ，no parking 不让停，咱走过去啊，那你拍一圈吧。你这儿跑好，你要是拿那个长镜头一排一串跑，那是写 no parking， 这儿 maybe parking， 哎，这儿这块地宽的就是 parking maybe。对啊，那叫什么什么？那就行，那咱就趴这儿 begin one way 啊，前面就 one way 了，这儿还双位。哎，你要趴这儿呢？这儿停 parking 路上吗？你要停一下？不是，咱们下来看看这儿跑啊。行啊，我就该停前面得了。那得多走，前面就回不来了。有没关系，咱不回来，咱就顺着路走了。由前面开始弯位。罗伯特里了。也行行行行行。One day beautiful girl, I love you。哎，停车的地儿，这是你看第七、第十八、第二十八、第三十三、第三十七，啊，步兵，北卡罗来纳步兵。哎呦，对，人家准确到每一个士兵的名字。不是他们瞎编是吧，对，林彪在台上林彪就编一道是吧，四人帮在台上四人帮就编一道，然后我一上台我又编一道，你看大象停车这个，大象停车这地儿都在白线以外，哎不是，是白线以外吧，对，白线以外，我刚想夸大象，你看这是阵地，哎你看双方查价，那边就戈蒂斯堡镇，戈蒂斯堡镇，然后这儿你看呢，当时的那个，这不叫街垒，巴黎公社才他妈街垒呢，是吧？到城里边，巴黎造反在城里边街垒，你看人家的阵地，当地的石头，对，你看那边就是刚才纪念碑那儿我们待的那个地儿，啊，那边是罗伯特里，罗伯特里这边可能是北军吧，对，罗伯特里是南军，这边是罗伯特里，这边罗伯特里，那边是北军，哦，那边是北卡罗来纳，啊。就南卡罗来纳，南卡罗来纳。罗伯特里的这个雕像在这边。对。咱们直线距离很近，啊、但是呢，要想过来，中间没路，你看。啊啊，这是农田，打架，城里城外，刀子板带，外边去，不能说到人屋里边，先拿起板凳，你看那个武林里边是吧？先砸人店是吧？假装打架，我爷们儿啊，嘿嘿，把人店砸了，啊啊，嘿。哎，这就是差距。哈马斯，所以我们原来管这种炮啊叫野炮。为什么野炮啊？在田野里边，在野地里边，你不能让拉到城里边去，是吧？城里边，我看那个邱维作的回忆录，还有那个黄永胜回忆录，他们叫化学炮。化学炮实际上是一种迫击炮，然后是那个平津战役的时候，在天津。大量的把那迫击炮在城里边用于破墙，啊，攻防战就在城里边，啊，逐城的，一家一家的，斯大林格勒，是吧？斯大林格勒那是野蛮的，野蛮的，
一个屋一个屋的城市站，那都属于城市游击战，是罗伯特里所摒弃的。罗伯特里所摒弃的。哦，这是北军，就是联邦军队。Army of North Virginia Hell Corps 啊，这都是叫我们说的野炮，野炮。那谁，宋小鹏他爸。这回整明白了吧？对，这边是罗伯特里的部队啊，那边是北卡的部队，这边叫 North Virginia 啊，有 North Virginia， 也有 North Carolina， 就是北卡罗来纳和北，当然这个是自由，他们是通过这场打仗自由的组合，是吧？有人喜欢北边，有人喜欢南边，这些都是炮，所以这种这就是实际当时打仗的战场，那边一波，这边一波，对，可以看到好多纪念。但是这两波有一共同的价值观，普世价值，都让开了村庄，是吧？没说我们进村吧，是吧？张家庄拔麦子的没有。你看这地方多宽敞啊，怎么打都行，谁有本事谁来，是不是？对，这比你什么砖头板赖强多了。但不就砖头板赖也没有说在人店里，武林里边没说咱们把孙二娘店砸了，都是说咱外边约，是吧？对，约在外边。你看这地多宽敞，谁有本事谁来，又是炮又是枪的。对，只有哈马斯才会在那个永久定居点的底下挖地道，是吧？哎。就是罗伯特里就在前面，那个招枪在那儿，咱们过去吧。哎，那三天就决断了，不像我们包围坚壁清野，饿死敌人，断水断电。你看人这好，就七月一二三四四天战斗决定胜负，对，不来吃酒啊。北弗吉尼亚 ，Northern Virginia Hell Corps Artillery Reserve， 人家是保留下了原状的大炮，啊。原状大炮，北京我就看那谁，李海黎他们家院里都一大炮，演电影造的假的，就咱们那时候拍也不是什么大什么战的时候造了一批假炮，那个李海黎他们家都有一门，这是真的，原状保留下来的，啊，1861年，你看都编着号呢。编着号呢，这大炮的号啊，这炮的直径，不是套爷卖那个，套爷卖避孕套那个都有，533、535，直径算。不是我说呀，人家上边都编着号呢，就是大炮的口径。哎，我就说、是、对，这不是啊，然后多少磅的炮弹，多少多少几分之，就像那个谁，你原来我有一个，现在在纽约呢。套爷，我来拍过，套爷卖避孕套的，就是那个，他那套上都有533、535，你得吧，就是直径一个圈儿一说。得，你再不上来，我走了，让你自己上去。你说他这人多坏，多坏，车就在这儿，他要给我甩了，不让我说。你再不上，我开车。嘿，已经 lock。我一说到门都不想让你上，我一说到533、535啊，也是6863。其实这仗之后很关键，以后又打了两年到1865。你看，就是1863年一二三，人就打三天，没说坚壁清野，把某城围起来是吧？然后老百姓，然后把老百姓也饿着，是不是？啊、太他妈残忍！这样的人呢？就不配为良将，这样人要有权力，有了暴力之后得多坏啊！所以最后他也不得好死，最后他妈自己死无葬身之地。你看这雕塑，就跟活的似的，这雕塑就很牛。哎，这是民兵啊，这怎么不穿制服啊？这有点巴黎公社的意思了。那里边那个工具设备那质量特别好，那个扶手全都是铜的，这么多年来那黄铜的一点都不带那什么的，那门全都是铜的，这么多年怎么不带坏的？对，
要弄个什么的铁管的早他妈锈烂了。对，我有些像印度就年年换，趁机有人贪污呗。对呀、啊。嗯，印度就嗨，印度，嗨，印度，印度打仗也是围城，是吧？老百姓叫什么呢？一馒头换一大姑娘，把城围起来，围困敌人，啊，叫围点打援。我就老说那种缺德的人最后自己。北卡罗莲纳和北弗吉尼亚 organization the army。所以最后自己也粉身碎骨，是吧？太缺德！当兵打仗啊，你得他妈仁慈仁义之师。还说常胜将军忒他妈损，手底下残害手无寸铁，跟哈马斯似的，所以以后是死无葬身之地。永远别想翻案。他实际上这个就是开发旅游啊，以哥蒂斯堡这小镇还是这小村为中心，围着这镇弄了一圈。这就是哥那个谁咱们找的那个雕像，这就是罗伯里。罗伯特里哦，正好在那个的正对方。对，因为他是这军的。哎，咱们这军的。对，咱们把车搁这儿，咱们退下去。那个，因为那个侧逆光暗背景，那几个炮都有一条轮廓光。哦，一看这儿就是他妈司令待的地儿。你看四周全是这种小的炮，哪儿小的炮？野炮。这是第五个点，你看边上都是炮。啊，你看现在来的那车，咱们也能理解，就是美国法律规定，开车得开灯。中东也是，那么美军的军车都开着灯，为什么？你看，因为它这个树林呢，为了怕他妈给人撞住，所以你得让它比较醒目，所以都开个灯。哎呦，这是野马呀、啊，这是马斯唐，这是野马，福特野马。你瞧人开的多温柔，在墓地里边，这就是野马。嗯，野马，叫马斯唐 ，MUSTANG。这就是罗伯特里。我们刚才在那个角度是吧，对面那纪念碑。哎呦嘿，你看这一过去全是炮。这 Robert